大家好，我是曼宇。随着车辆使用时间长了，我们在来回升降玻璃的时候，会发现这个玻璃呢有滋滋滋这种异响声，而且升降玻璃的时候呢会比较缓慢，有时候呢会出现这个卡顿的现象。通常出现这种问题呢，咱们到4S店之后都是直接更换玻璃升降器以及玻璃的密封胶条，换了之后呢，问题确实能解决，但是这个价格呢昂贵不划算。今天我提醒朋友们，遇到这种问题，其实是因为玻璃的密封胶条是橡胶制品，由于天气的原因，热胀冷缩，并且呢时间长了，胶条里面呢会有一些泥沙，从而导致咱们升降玻璃的时候呢有卡顿，有这个滋滋这种异响声。我们解决办法呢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可以找一把螺丝刀，把螺丝刀的顶部垫上毛巾，插到这个密封胶条里边，把里边的脏东西呢清理出来。然后再买一瓶标板蜡，这个东西呢非常便宜，然后均匀的喷在上面。我家里边没有标板蜡，我就用这个泡沫剂呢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样均匀的喷到上面，然后来回升降几次的玻璃，问题就可以解决，非常省钱，而且非常管用。希望今天的分享呢能够帮助到朋友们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结束了。喜欢的朋友们呢，给我点关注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